哎呦，这期可像样了，这期也不知道到时候会有什么反响，我也不敢想这事儿啊。嗨，算了，就甭多想了，聊到哪儿算哪儿。到时候反响会是什么样，也就由他去吧。新的一期，好，那个咱们都录了12期了，是不是有点像连续剧？因为我都是一环扣一环在说这些事儿，那就是经常有弹幕跟评论，有很多人会问我问题，被问的最多的关于咱们中国人这一块问的最多的就是陈冠希、余文乐，那我觉着应该把这两个人放在一起讲，对，所以这期咱们就讲讲咱们华人区最影响大家、最被人熟知的这两个人。我不是说的演绎，而是说的关于时尚潮流、服装品牌这一块，那肯定是这两个人。好，那个咱们先说陈冠希吧。陈冠希，我第一次知道陈冠希应该是04年、05年。差不多，也是我刚一开始知道这个日本品牌的时候，咱们先不说别的方面，咱们就先说这个谁玩的早这事儿。就像前面我说的，就是我知道日本品牌，我知道这些东西，真的就是有冠希哥的这个因素。对，因为我是先看朋友穿了这个 Babe， 我才知道的 Babe。那当时在我们那个年龄的时候，我们分为两拨人，一拨人是非常死忠的 hip hop 粉丝，就像我们那时候就是看美国，看这个说唱歌手的 MV 什么的，看他们穿什么。那还有一帮哥们儿就是这个看冠希了，其实根本就不是香港，而其实就是看冠希。所以从这一块来讲，我觉得冠希就比余文乐早太多了，对吧？04年、05年，冠希哥已经开始了。那到后面这个具体我也记不住了，是06年还是07年，对吧？就是冠希哥用 Cloud 的名义，已经开始跟 Nike 合作出球鞋，跟这个 Levi's 出牛仔裤。好，之后那些合作单品我不说，我首先先说这两个。这个在当时，一个透明的 Air Max 绝对是非常爆炸性的单品，我是从来没见过，我也是第一次觉得 Air Max 好看。在这之前我真的不太喜欢 Air Max， 就包括现在我基本上也很少穿 Air Max。 我有 Air Max， 对，因为 Air Max 它的鞋型前面是这种窄的，我觉得穿起来没有那么舒服。这双 Air Max 当时的确是非常震撼的，至少在我个人看，我第一次看到这个设计的时候的确非常的佩服，因为它的鞋盒各个方面的理念什么的真的非常强。而且就是从一开始，这个咱们冠希就已经把这个中国的元素在一直的强调，然后推向世界的这种感觉，我觉得从这方面来讲我很佩服他，我也很尊重他这种方式。因为其实你想把中国的元素放到潮流里，放到时尚里，是一个很难的事儿，玩不好就变得特别土，就是你想把这东西玩好了，其实是一特别难的事儿。然后后面这个 Levi's 这条长寿牛仔裤也是让我觉得在当年这个重Levi's 合作的款式里算是非常拔尖的一款。就是其实说实话，很多双闪的那些我没有觉得那么好看，我觉得就是冠希的这条长寿非常像样，非常帅啊。当然了，这个肯定 这条长寿里面也有这个教父的事儿，对，所以在当年就是冠希的确是一个颠覆性式人物，开创历史的人物。就我觉得如果咱们非说这个中国的这个潮流
这个历史和这个开创这些先河的潮流文化来说，我觉得没有什么疑义吧，应该就是冠希应该是教父，至少我看来就是教父。说到这儿，我又想说，从一个艺人角度来讲，说实话，这个冠希的歌我觉得没有让我觉得特别好，粉丝千万那个冷静啊，我只是说我个人的观点，好吧。对，就是我真是觉得那些音乐没有做的那么好。说实话，一个连普通话都说不好的人，你还想用普通话说唱？好吧，对吧？就是当然了，这个明星的效应跟这个偶像的效应那么大，那很多人可能是不会在乎的，可能冠希干个什么你们都觉得好，但是我并没有到那个程度，并不是粉丝，我只是一个局外者，我只是一个旁观者，我在看这事儿啊。我前面也非常强调了，我觉得他在品牌潮流这一块儿，在最一开始为中国做了很多开创性的事儿，这个是完全不用质疑的，对，这是100%的。但是音乐方面呢，我就像我刚才说的，我觉得不太好。但是如果就是大家有注意的话，就是他有一首歌的 MV 里，他就已经在穿 Supreme 了，那个可能真是零几年，我也不确定，应该也是2005年、2006年的事儿吧，甚至于更早，我这个没有具体查过。但是那个时候冠希哥已经在穿 Supreme 了，所以从各个方面来讲，的确人家是一个先锋，是一个开创者。我觉得说他是中国的藤原浩也没有什么不对，没有什么夸张的成分。的确人家把很多东西带到了中国，让我们广大的年轻人看到、知道、了解到。所以就是说音乐方面，尽管我觉得不太好，但是在当时的专辑他也找到了著名的这个Hip-hop 音乐制作人 Just Blaze 合作，他一直力挺这个 LMF 的主唱 MC 人，就是 MC 人的 LMF， 就可能很多年轻人不知道，但是大家可以去听听。对，我觉得他也算是带着 MC 人，他肯定也是希望这些好的东西能让更多人听到，包括冠希哥在很多地儿里，像我们这个中国北京，对吧，这个 Hip-hop 最领军的人物王波，他在无数采访里也是向王波表达了很大的尊重。对，我觉得挺棒的。对，就是身为一个流行艺人，身为一个偶像，他能真的去关注这方面的东西，告诉大家什么才是好的，尽管没有那么努力的去告诉大家，但是至少在很多采访里他有提到这些事儿，我已经感到很欣慰了，我已经感到很惊讶了，就我从没想到他会去关注那些人，但是他真的都会去关注，就包括这个中国有嘻哈这节目，对吧，他出来就是是吧，把那几个老师都给插了，我觉得插挺好的，因为我跟他想的一样，就是很多人根本就不配叫那个老师，好吧，除了热狗，没错，就是这么回事，其他人凭什么叫你老师，你在这个领域里你怎么能算老师呢。我觉得冠希哥在那一块发表的意见也特别好，他那时候也提到了说，如果裁判真应该有裁判的话，应该有王波，包括他说应该有他，我觉得这也没有错，尽管那个有几个人什么壁虎漫步吧，一会儿又斯根斯根吧，但我觉得他们在这方面的推动性什么各个方面来说还真不如陈冠希，我觉得冠希哥一点毛病都没有。那说了一些冠希哥厉害的地儿，对吧，我觉得80后如果你从零几年开始喜欢这些东西的时候，不用说这些你也明白，但是肯定很多年轻的小朋友什么的看节目的，因为我发现看节目有很多都是95后、2000后，他们好像真的有很多事儿都不知道，我希望能通过这个节目告诉大家原来一些曾经发生过的事儿，你们也可以自己上网上去找有关的消息，这个肯定不是我胡说八道，这个的的确确是这么回事儿。关于这个聊到网上的消息，那当年还有一个很震撼的事儿，对吧，后来都叫咱们冠希是陈老师，为什么叫陈老师呢，是吧，我估计这个可能网上现在有一些照片看不见了，但是可能很多朋友的硬盘里还有这些照片，对吧，艳照门，尽管就是艳照门这件事儿
让冠希哥没有办法再能以一个艺人的身份出现了。但是在我们这帮人，在我们这帮真正喜欢街头的孩子什么的当时的眼里，我们都觉着冠希哥真是一 real player。 服了哥，服了你，你狠，你真狠，对吧？大家那么多梦寐以求的明星您都给，是吧？厉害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尽管是在他人生里算是一个污点，但是从另一个角度来说呢，又让很多年轻的男孩，特别是男孩，对我们冠希哥更加刮目相看了，觉得他更神了，更狠了。我觉得冠希哥这一路走来能在这个演艺圈里做到这么 real 的人真太少了。我觉得冠希哥挺 real 的，而且就是说他也真的不会那么在乎什么这种什么公众形象什么的，他就想做他自己。其实这个才是应该是街头该有的样子，真的就是说大家别老去看那些假的，别老去追捧那些包装出来的东西，什么才是 real。 你看他很多时候都特别 real。 所以我一直从心里打心里都是非常尊重他的，而且也有很多成分是崇拜的。对，我觉得大哥这一辈子真是在玩，而且玩的真的特别精彩。关于冠希哥，我从我个人的角度，我想说的大概就是这样。至于余文乐，哎呀，我，对，好吧，我还是说吧。那个，至于余文乐，第一次知道他有可能跟这个方面挂钩，是因为他演了一个电影叫《军机》，然后他在里面穿了一件 Supreme 的帽衫，特别花的一件，当年 Supreme 也算是比较经典的一款单品。那时候他说：“哎呦，这个行啊，这个。”后来才发现，哦，这个可能就是电影里的一个造型而已。我也记不住哪年了，反正就是突然的，文乐就变成了这个年轻人的这个风向标了。关于这个呀，我其实是特别理解的，就是说首先关于穿搭方面，我觉得冠希哥很多穿搭那只是因为他是陈冠希，你换一个人的脸他那么穿，你很多人穿会很难看，因为他其实没有什么特别严谨的这种搭配而言，他很随性的那种状态。这一方面其实我是不太推崇冠希哥的，对，因为冠希哥的那种方式我是不喜欢。就包括我在前面很多这个聊到关于品牌的事儿的时候，我都在说很多好的品牌你一定要穿一身儿。为什么？因为就是说你只有穿他们一身的产品才符合他们这个品牌的基调。冠希哥就属于一个那种特别爱东拼西凑，就把很多东西就全都混 mix 在一身了。这个真的就是说只是因为他是陈冠希，他是真的帅，其实他穿什么都帅。至于他那么穿衣服的方式，其实很多人穿出来那真的不帅。我觉得余文乐能在很短的时间里聚集了这么多人气，让很多年轻人都那么满意他，就是因为他那时候穿的东西。对，因为其实余文乐那种搭配方式是很保险的，他没有选过很夸张的单品。对，你看 V-Swim 那些很素的东西加上 Double Tapes， 基本上是他穿的最多的东西。然后这个配一双纽巴伦或者配一双那个很素的球鞋，对吧？这个其实是很保险的。所以呢就是很多年轻人他能很快的把这个东西复刻到自己身上。你说他没有推动作用吗？其实也在推动。但是也有朋友笑称他觉得余文乐就感觉是穿了一个潮流版的优衣库，穿了一个高端版的优衣库。我觉得也是，因为其实他选的那些单品就是真的不挑人。所以我也看见了很多这种书的油头也跟他一样，然后穿的单品也一样，然后包括这个 GOLOS 什么的。他毕竟是艺人嘛，他的影响力在那儿，他的这个传播率在那儿，所以他肯定是不知不觉影响了很多人，然后让很多年轻人开始喜欢 V-Swim， 开始喜欢 Double Tapes，
开始喜欢 GOLOS， 开始关注到日本的潮流，关注到日本的品牌。当然了，这是这几年的事儿。所以这么相比较的话，就是说从时间点来说，冠希哥的确比他玩的早太多太多年了。包括这个在专业领域，在整个这个他们做的这些事儿的里面，冠希哥也是领先他好多。所以就是说我并不是黑余文乐，我只是客观的给大家摆出来这些事实，事实就是这么回事儿。那事实就是有的人厉害，有的人不厉害，事实就是有的人做得好，有的人做得不够好，这个并不代表黑，好吧。就是现在可能好多人都特别爱说什么捧一个踩一个没意思，我觉得我没有踩他，我只是说的是事实。你把这俩人干的这些事儿比较一下，那就是这么回事儿。我觉得不是我踩他，是事实把他踩下去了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从一个专业角度来讲，从一个做衣服、做品牌、做设计的人来讲，我觉得这个他的 madness 实在是，哎，你出那些设计，那大家为什么不去就直接买 neighborhood， 直接买 double tapes， 直接买 vistavim， 为什么要买 madness 呢？你这一个品牌全部都是别人的影子。尽管我觉得 cloud 的设计也没有很好看，它好看的东西基本上都是联名的东西，它本线的东西没有一个东西让我觉得很好看。但是至少冠希哥他们那个设计是在做自己的设计，而关于 madness 我能看见的全都是别人的影子。那你就不要怪很多人叫你打板乐，对吧？你打板也得打的稍微有点技术含量吧。反正就是不好意思，真的，我从一个做了很多年这方面事业的人，我只能这么说你，因为我觉得这个牌子真的不太行。如果是去掉了艺人这一层光环，去掉了你有广大粉丝这一个因素，那如果是一个普普通通的牌子做成这样，我不觉得会有那么多人关注到它。哎，主要是现在整个这个，我觉得国内的大环境吧，就是因为我做了这么多期节目，我看到的留言，给我留的私信，包括后来我们 Loose 现在有自己的群，我们现在已经三个群了，经常有年轻人会问我一些让我很无语的问题。因为我发现很多年轻的小孩，他是真的连好看和不好看都分不清的，就别说这个东西做的设计高度哪是拔高的，哪是不行的，就咱们就甭聊这个了。我发现他们连最基本的好看跟不好看都分不清楚，因为他们会问我一些真的让我觉得太没养分的问题了，就是让我觉得这个问题还用想吗？结果我发现真的好多人他真的想不明白这件事儿，也可能是因为这个大环境问题，文乐的 madness 还是卖的还行，我听说卖的好像还挺好的。好吧，就是如果大家真的喜欢文乐的造型，或者是他的那种穿衣方式，你就踏踏实实买 neighborhood， 买 double tapes， 买 vistavim 就行了。我没有办法，我只是发自内心的想说这些话。我觉得你如果身为一个艺人，你更应该去好好的把好的东西给大家，而不是说以你的明星这个光环来糊弄大家。我觉得他有很多单品真的有那种感觉给我，不过至少就是说他也是还在做一些事儿。而至于现在这个什么潮流合伙人啊什么的，我觉得他们就是纯拿年轻人当傻子在骗钱，对，没有错。我希望所有看我的朋友，大家都不要看那个节目，真的太垃圾了。我希望在我们很多年轻人还不明白怎么回事的情况下，有更多人出来告诉大家什么是好的东西。我也在尽我非常微薄的力量做这件事儿。我希望就是说我们国内的这个氛围也能越来越好。我也希望早一点这种浑水摸鱼、滥竽充数的这种人能在这个大环境里活不下去。就像这种什么潮流合伙人这种节目就是垃圾，没错。本来说是聊冠希哥和余文乐的，结果我后面说了很多这些，因为我觉得他们两个人尽管是两个个体的人，但是他们
的影响力各个方面已经他们算是一个媒体那种状态存在了，他们穿上什么东西就是能让很多人知道这个东西。我觉得文乐哥如果真的还想继续做这个 Madness， 真的好好下下心思做设计吧。我也觉得冠希哥叫你的 Madness 叫 Sadness 也是有原因的，就像前面我说的，我觉得冠希哥是一个特别 real 的人，如果按照正常艺人的这种为人处事，他肯定会跟你表现得特别友善，但是他就是直接说你的牌子是 Sadness 啊。我希望那个大家也想想为什么冠希哥叫他的牌子 Sadness， 如果做得真好，我相信冠希哥是那种会出来说哦，余文乐的设计很棒，他的 Madness 做得很棒，对吧？因为他就是那么 real。反正不管怎么说吧，就是说尽管这个余文乐受到的争议很大，但是日本品牌也都不傻，知道这哥们带货，所以他一直跟 Neighborhood 啊、Double Tapes 呀、啊、还有这个 VSM 都走得挺近的，包括这个他的 Golos 现在也再也不用去买曲店高价购买了，对吧？现在这个 Neighborhood 二把手拿奥西玛每次都把余文乐带到 Golos 店里。嗨，我觉得吧，就是说本身艺人做品牌这事儿就挺闹的，因为你的精力不可能那么大，你不可能那么用心的去做，毕竟你不像陈冠希，陈冠希现在已经没有唱歌的事业，没有电影的事业，他的事业就是做衣服。尽管前面我也说了 Clout 本线的设计真的不太好，不太喜欢，但是冠希这个人一直都在这个行业里一直在做着一些事情。你包括这个 Intersect， 第一年的 Intersect 我第一次去我觉得太震撼了，我觉得比优酷的做的强太多了，尽管后面这两年没有那么冲击了，但是他们还是一直在做这件事儿，我觉得挺棒的。我觉得应该像陈冠希这样把好的东西把新的东西让更多年轻人看到，所以我真的不是黑余文乐，我只是觉得从各个方面来看冠希哥都比他强的不是一点半点，真的强太多了。好吧，这期节目估计会被黑死，会被骂死，但是呢我还是希望能从我这个小窗口说一些我想说的话分享给大家。你不喜欢我也没办法，你喜欢谢谢你，我们下期见。